我怕。我杀了你！把男人鬼回来吗？。大官人，你带我走吧。说个屁！你还真以为自己是个冰清玉洁的主吗？谁杀了武松？重重有赏！枯树皮武大郎过一辈子。大官人，你带我走吧。谁都别想了，不就是个武松吗？早知道会落到现在的田地，当初我就不该做选择。定将俺贼人